这一期给你们这一个劈调的训练的方法。好，这个劈调当你前边几集知道了怎么样去切这球，知道这一个挥拍的方式以后，那现在我们就可以来一点这一个定点的训练。定点的训练是怎么样？一开始你先不用侧身了，你们可以先直接引拍，去引拍了以后去找这个小臂和手腕手指的这一个劈调的感觉，所以它的感觉就是这样，来这样的感觉。好，一个一个让你的球友或者队友发球给你都行，你们就从这去找劈调的感觉啊，这样就好，不用侧身，直接引拍，然后再找这个劈调的感觉。来，当你找到一定的感觉了以后，那你可以干嘛？你就可以侧身了。侧身完就用我们前边的这个动作，左手带动你转正身体引拍，然后再去吊，可以是这样的感觉。这样劈吊，再来脚拍。所以你就可以去找这个实战当中的劈吊的感觉。无论你现在是引拍也好，这样引着拍去打那球，或者是架着拍去打那个球，你们一定要记着我们前面教你们的这一个劈吊的教学。好，这个劈吊你们要找到这一个球一打下去，基本上啊在这一个线的周边这一块，所以你们如果劈吊那个球的落点在这一块，基本上它就是属于一个好的一个劈吊落点了。在这个角度再给你们演示一下啊，怎么样去找到这个劈吊的感觉，还有这个训练的方法一样的哦。引拍来，好，引拍你就去找那个球，看见吗？劈在那个落点哦。先做这个引拍，不用侧身了，直接身体正着来，然后再劈，那落点是在那的哦。这个劈吊的感觉全部用我们教学的方法方式去做就行了啊。包切那球，然后看球的落点基本上是在那了。好，当你这一个已经引拍之后再打，已经熟练了，一样啊，我们就可以先侧身，然后再打了，哦，全部是一样的。来，你们就可以架拍，然后直接就劈掉，感觉你好像要打高圆一样，然后再往那角度去劈，架好拍。从这一侧再演示一下这一个劈吊，然后这一个训练方法，侧身了或者是不侧身了，然后你们再看一眼啊、哦。现在是不侧身了，直接引拍啊，身体是正着了，来直接，哈，往那个角度去劈，不用动了啊、哦，引拍就好，要拍，引拍，好，直接引拍，然后再劈。当你这一个引拍直接打熟练以后，一样哦，就可以侧身了，然后直接做劈吊动作，架好拍，你就可以完全是用我们的教学的方式去做劈吊了。来，侧身，哈，左手带动，然后再打这一个动作。你就可以先不用侧身引拍再打，或者是做到一定熟练度，你就可以侧身转身再做劈吊，好吧？这一个就是我们劈吊的训练的方式。你可以在家先做挥拍了以后，然后来到球场上，让你的这一个球友发球给你，然后按照我们这一个方式去做这一个劈吊。